我们知道，对于一型糖尿病患者而言，治疗是需要终身使用胰岛素的，而二型糖尿病患者则不一样。现在医学界提倡的治疗方法是通过综合管理身体来达到治疗的目的。下面就是两型糖尿病的常用治疗方法，您能坚持几个呢？饮食和运动是二型糖尿病患者早期控制的血糖的主要方法。可见注意饮食对二型糖尿病患者是极为重要的，其中控制饮食的摄入，尽量少食多餐，以低糖分、高蛋白为主。另外在主食方面建议多吃粗粮。总体来说，关键在于以下几点：控制饮食摄入的总热能，碳水化合物和糖类要适当控制，但也不是不吃，可以多摄入含膳食纤维多的食物，正常的摄入含蛋白质的食物。要控制体重，所以脂肪的摄入也需要控制，不要饮酒。二、运动治疗在餐后1到3小时内可以进行适当的运动，包括步行、慢跑、太极拳等。三、药物治疗：一、口服降糖药 ，A. 双胍类降糖药，如盐酸二甲双胍肠溶片等；一、磺尿类降糖药，如格列美尿分散片、格列奎酮片等 ；C. 塞左烷二酮类降糖药，如罗格列酮钠片等 ；D. 苯甲酸衍生物类降糖药，如瑞格列奈片等 ；E. alpha 葡萄糖苷酶抑制剂降糖药，如阿卡波糖片等。二、使用胰岛素。四、重视血糖的检测，比如及时监控餐前餐后等血糖情况。这期的文章就介绍到这里了，希望对您有所帮助。了解更多，请点击文章最上方的红色关注按钮，关注我们康爱多，每天为您推送各种专业趣味的健康知识，帮您识破健康谣言，走出用药误区。三高、口腔溃疡、皮肤病、肾虚怎么办？解决方法，新鲜好玩的健康视频趣味知识，点这里。